卫灵公第十五。卫灵公问政于孔子。卫灵公问政于孔子。孔子对曰：孔子对曰：祖豆之始，祖豆之始，则常闻之矣，则常闻之矣。军旅之事，军旅之事，谓之学也，谓之学也。明日遂行，明日遂行，在臣绝粮，在臣绝粮。纵者病，纵者病，莫能心，莫能心。子路运献曰，子路运献曰，君子亦有穷乎？君子亦有穷乎？子曰，君子不穷。子曰，君子不穷。小人穷斯滥矣，小人穷斯滥矣。子曰，是也。子曰，是也。汝以愚为多学，汝以愚为多学，而致之者愚，而致之者愚。对曰，然非愚。对曰，然非愚。曰，非也。曰，非也。愚亦以贯之，愚亦以贯之。子曰，由知得者鲜矣。子曰，由知得者鲜矣。子曰，无为而治者。子曰，无为而治者，其顺也愚，其顺也愚。夫何为哉？夫何为哉？公己正难免而已矣，公己正难免而已矣。子张问行，子张问行。子曰，言忠信。子曰，言忠信。信笃敬，信笃敬。虽蛮漠之邦行矣，虽蛮漠之邦行矣。言不忠信，言不忠信。信不笃敬，信不笃敬。虽周礼行乎哉，虽周礼行乎哉。利则见其参于前也，利则见其参于前也。在于，在于，则见其已于恒也，则见其已于恒也。夫然后行，夫然后行。子张书诸身，子张书诸身。